参见太后娘娘。启禀娘娘，老奴按娘娘懿旨，在宫中清理搜查。然而今日查至阳芷斋时，竟从江雪凝房间搜出此物，是夹在书案上一本书中。若非仔细翻找，只怕藏的隐蔽也未必能发现。 妖言惑众，都获得宫里来了，了不起啊！深夜吵闹着要见哀家，意欲何为？回太后娘娘，臣女不过闺阁一小小女子，怎会与逆党有所勾结？且这张纸上的字迹分明不由我所出，近日来臣女在凤城殿所写字迹，可用以对照，还请太后娘娘明察。臣女虽不知这张纸为何会出现在臣女房中，可绝非臣女所为。 你把自己倒是撇得一干二净啊！清者自清，臣女无愧于心。这和当初给哀家请安时的你，可十分不一样啊。你爹可是新任的户部尚书江伯游。是。哀家听闻，江家与永义侯府相交甚密，你与燕林。 也似乎非常有情意。娘娘明察，此传闻乃是不实。永义侯府门庭高贵，岂是臣女能高攀得起？一派胡言！你与燕林只差谈婚论嫁，你还想瞒着哀家？二叔，此事与燕林何干啊？太后娘娘自有公断，你我甚言。太后一定要将永义侯府搅和在这场乱世里，所图不善。 我绝不能插上燕翎。可若在这宫里黑白全凭他们说，该怎么才能洗刷燕家和我的嫌疑？皇人礼，老奴在。拖下去，停杖，打到他招为止。哀家倒要看看，是他的骨头硬，还是杖硬。是。谁敢动我？ 你要干什么？回太后，本朝律令，后宫不得干政。太后娘娘固然可以法责后宫，可臣女非宫中之人，若依律令，牵扯逆党一案，当交由前朝来查。娘娘凭什么滥用私刑？你是在斥责哀家？臣女不敢，只是臣女再不济娘娘尊崇，也是堂堂尚书之女，待前历来以印权贵官司，要么交由圣上审批收入诏狱，要么告至刑部。 清查会审，娘娘仅凭一张纸就要对臣女动刑，就不怕落得屈打成招的骂名，让前朝大臣不安吗？你好大的胆子！来人，在。大臣之女若是这般不明不白死在宫中，可是件棘手之事。便是想敷衍过去，只怕前朝也未必有人肯罢休。臣女知道，太后娘娘想要的是真相，而非一具不清不楚的尸体。 好一张巧舌如簧的嘴，看来哀家是整治不了你，那就找能治你的人来。来人，在，拿着哀家的令牌到刑部去，找个能断案的人来。可是娘娘，刑部衙门在南边，这一来一回怕是要一个时辰的光景。那咱们就一起陪着江姑娘等。是。 臣女多谢太后娘娘成全。若交由刑部，至少不会牵连到燕翎。纵然受些拷打之刑，也是值得了。哎哎，统管！哎，你松手！哎呦，什么玉如意，什么江姑娘，你总要跟我说明白呀！ 谢先生说了，让你立刻入宫求见太后，只说是奉命追查玉如一案，护下江姑娘。不过今夜她自有安排。我这不是荒唐吗？我这名不正言不顺的，太后能让我查案吗？我再想想，别想了。
陈大人，今日是您当值啊，太后娘娘有令，还请您随我入宫一趟吧。